老蔡，今天工作怎么样了？扎总，我还有一半就做完了。那你还磨磨蹭蹭的干嘛？还不赶紧！李黎啊，你呢？哦，扎总，我今天的工作已经完成一半了。嗯，不错，值得鼓励啊。老蔡，你要多向李林同志学习啊。重要不是你告诉了别人什么，而是别人听到了什么。好，今天的团建就到这里。还有一个事情要宣布，最近大家很辛苦，公司决定变相加薪。哎，扎总，这个加薪就加薪，什么叫变相加薪啊？以前迟到扣100，现在迟到扣50，谁迟到谁占便宜，变相加薪。抱歉，我无能，最佳新手，谁能明白我真的没有任何保留？抱歉，我无法最强演唱，就经过挫折。扎家辉一身才气，不可能去什么后勤部，我身上的狼性也不允许我这么做，你们说是不是？是，对对对，是。我得给李董聊聊，交流交流。佳辉啊，3个月前你做出了选择，有选择就有结果，有结果就要面对。我有我的角色，让你走，让好彩接管，不是我能左右的。佳辉啊，我们的时代过去了。人面不知何处，吕伯依旧懂得我。栋梁们，我马上就要出去开辟一片新事业了，你们要继续加油。好菜啊，这3个月作为网红计划的负责人助理，哎，不错啊，继续加油哦。哎，王可，活泼一点，哎，活泼一点，哎，来，毛宇，你没得说啊，来，李玲啊，少吃一点，再胖就要被杀了啊。何彪，没有我在你身边指点，以后要自己努力啊。
不要送了，都回去吧，回去劳作。安静啊！好菜，你放首歌来听。哦。听哪个？换一首。换什么歌呀？换首老扎爱听的。可是，我不知道扎总爱听什么歌。嗯。你就搜首70后的歌。嗯。毛驴抢广告部客户，羞耻！你逗呢？言语效应，识得母识得。你们这个策划案做的什么鬼？简直是一团狗屎！亏那么多人一起在做。哎，我们的主角阿香呢？啊，小蔡，快去催一下。那这样啊，德彪，你临时工的身份今天就给你落实。啊？这种人在我年轻气盛的时候，我是见一次打一次，毫不留情。骂我是猪啊！那我们今天就继续加班吧，少年，加油！李小心用筷子夹虫子的时候，饭碗啃剩。好的，给他们看一下我们的反省。给部分优秀。你被录取了，立即上岗。该是劳作嘛，就是我的互联网大哥阮天宇。沙总对我们挺好的，我真的舍不得他走。对啊，虽然他总是想一出是一出的，可是对我们还是不错的。扎总还欠我10块钱买狼牙土豆，还没还呢。至少扎总没有跟我提过手机壳变色这样的需求。我觉得各位老师应该振作起来，大家看，不是还有3天吗？如果我们能在3天之内做出一件爆红的事情来，也许就能让董事会看到，也许就能把扎总请回来。小蔡说的对，不论最后结果怎么样，咱们还是要试一试。对，试一试。这个是我刚来公司的时候扎总给我的令牌，他说只要在关键时刻使用它，就可以号令他的新媒体大军。也许。乱或许没用，也不会痛，何时都
挫折也让人变得成熟。加班狗，我才会被当作英雄。想要很多福利，不停的放松。哦哦哦，抱歉，我无缘最佳新秀。谁能明白我只想写我下来再说？抱歉，我无法最抢眼球。这是王老板，家里有矿、哦、啊！王老板，这是东半球的知名导演，人称彪哥。最近我的呀，又收了几座矿，这个钱呢、啊、是大把，怎么用我就很犯愁了，愁得我头发都白了。王老板，我就是给你解愁的，你看，哎，网红计划2.0，进击的剧组。最大的特色，烧钱。哦，烧钱好啊！烧钱的话，那就这么干。哎呀，不过我还有一个要求。您说，您说。我们这个剧啊，一定要弘扬正能量哦。正，必须得正。好，拿一首那个《我们不一样》。一起喝，一起唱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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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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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来唱。我要送给那个李董和郝总。哎，今天对我爱理不理，明天就让他高攀不起。哎，哎，王总，喝酒，喝酒。哎，哎，等一等，我还有一个要求。你说，就是咱们这个剧啊，一定要弘扬这个艰苦朴素、勤俭节约的传统哦。那是，那必须的啊。所以啊，我决定为这个剧投资200万，2万。薛定谔的猫，薛定谔的猫是著名物理学家薛定谔提出的一个思想实验。薛定谔提出这个实验是想挖苦量子论荒唐的一面。按照量子论支持者的解释，在打开盒子看猫之前，这只猫非生非死，也就是说活与不活，典型的叠加离奇状态。行，那我手疼，多喝热水。医生，我头疼，多喝热水。哎，医生，我脚疼，多喝热水。医生，我眼睛疼，多喝热水。医生，我肚子疼，多喝热水。怎么又多喝热水？多喝热水，少喝饮料，多走动，少躺着，多骑车，少坐车，多看书，少看手机。你们做新媒体的呀，太惨了。你们拍影视的呀，更惨。没事，有意思就行。没事，有意思就行。没事，有意思就行。百舸春风吹满地，春风吹满地，中国人民真争气，真争气，人民真争气。这个世界太繁华，好的都给猫搬家。骑斗龙，骑斗家，斗龙，东家，骑斗龙，斗龙，斗龙。或许你早就回答了我，站在
把我扔了，把我扔了，扔了。我是冷漫还是会洒脱，又是要自我。抱歉，我无法追强眼球。讲真的，会不会是我？是真的差了，因为你开心了吧？抱歉，我无缘最佳新秀。现在明白，我真的没有任何保留。青城山猕猴桃果露酒，养鱼清晨，乐于清饮，庆功就喝青城山。拨打屏幕上方的电话，扫描二维码，赶紧订购吧。